来给你们听一下，你们的车会不会像这个大奔一样有启动异响？好，启动。好，熄火。听见没有？这个冷启动的时候哗啦哗啦的响声，并且这个发动机故障灯点亮，故障代码凸轮轴偏雷规定值。像这种情况的话，就是这个链轮坏了，20万公里了，该来的还是要来的。奔驰车不坑穷人是真的，这个小东西贵呀。好，现在就直接开整吧。我们把表面贴油泥清理干净，就可以进行开盖了。像这些该打记号的传感器这些东西，你管它分不分，打一个的话一定不会错的。看见没有？这个链轮的话，泄压还是很厉害的。像正常的话，出一点油正常，但是它不会像这种直接泄了呲出来，这个链轮出问题了。现在的话，这个正时端盖已经打开了，就是因为这个链轮泄压导致的发动机启动异响，以及这个故障灯点亮。这个链轮机体是要怎么拆装，正式机体是要怎么对。懂搞的人的话，觉得这个东西还是很简单的，像吃豆腐一样；没搞过的人的话，感觉这个东西太复杂了，不敢搞。其实的话，没那么复杂的。在拆卸前，我们先把起轴盘上的这个记号找到是53度。凸轮轴记号的话是排气凸轮轴二维码朝上，凸轮轴传感器扇叶齿大概就是在这个半圆中间。起轴位置找到以后呢，我们就把4个链轮、正时链条还有4个信号齿打上记号，这样的话就万无一失了。拆卸这个链轮，柄住这个起轴大螺丝的话是可以直接松动的，但是胆子像我这样小一点，怕出问题的话，我们可以找一个这样的齿轮做一个工具，上个双保险。我们把齿轮切成这个扇叶形状，然后搞个螺丝上起来。工具做好以后呢，像这样卡住凸轮轴，然后顺带柄一下这个起轴螺帽。链轮螺丝松开以后呢，拆下这个顶链器，直接起下这个链轮。拆下这个链轮以后呢，找到相对应的打上记号。这4个链轮的话，它不一样，它不仅分左右，还分进排气。找到这个右边的排气 AR，R 为左边 ，L 为右边。记号的话，找到旧轮上对应的点，好，这里包括这个齿轮记号。安装的时候把刚才打的记号对准。安装这个凸轮轴螺帽的时候，这个滤网的话一定要洗干净。紧完螺丝，再次确定这些标记有没有对上。确定标记都对上以后，再把这个起轴转动几圈，转动几圈以后，起轴标记转到刚才的53度，然后再次看这4个凸轮盘，标记对上，还有传感器里面的扇形齿对中间就可以了。链条的话就不用管它，链条的话可能转好多圈才回得到那个位置。然后把这个正时罩盖打上胶就可以安装了。像这种公里数较大的车的话，换的时候顺便把这个进气道积碳也清理一下。像这个进气管胶圈一定要放在这个上面安装，如果在这上面安装的话，很容易装不到位损坏。按在下面再安装的话就不会损坏。现在这个车的话就维修完成了，这个异响问题也解决了，故障灯也没有点亮了。像我们家用轿车的话，它也是属于一个消耗品，不管是什么东西，到了一定的时间的话，它该坏的还是会坏的。每个人修车的维修手法也不一样，
这只是我们一个小小的维修经验，跟大家分享一下。